我都喝这个五谷酒，阿卡啊，alcohol，58%，58%，我喝的是58% 的 alcohol。你们喝几趴线的？老二会喝几趴线的？现在没有了。哦，那这样你没有杀菌了。不能喝酒，酒是一个戒，五戒当中的第五戒，喝酒会乱性的，除非你练了不会乱性，不会喝醉，而且你的肝也不会受损，你才可以喝。而且师尊以为啊，师尊是认为这样子，喝醉了。犯戒，少少喝一点是可以的，补酒啊，少少喝一点补酒，当成药引都是可以的。但是你喝醉了就是犯戒，绝对就算犯了五戒。